起来今天带大家回顾一个娱乐史上人人都可以出专辑的年代，包括你在内。我们专辑卖了几张？三张。两张。你还高估我了呢。可是你的歌声算有辨识度，对不对？我声音非常有辨识度，而且算是你知道老九成瓮底的感觉，是越听越好。老子我都不敢讲，来敢讲。可是那你放松的唱一个没有徐熙娣特色的歌声，我先听听看。下课十分钟的恋爱，虽然这个是没有特色的，对，好，有特色的来。下课十分钟不是一样的。我也稍微比较跳的感觉。可是意思就是说，你的特色是藏在你的声音里面，不是你能够掩藏的。我只能说这首歌是献给观众，而不是我真正的灵魂。OK， 那你觉得汉典有机会出专辑吗？什么卡？有一些土财主可能是你知道刚发迹，就想说想要乱花钱一下，自我毁灭。好，今天呢，我们回顾这个娱乐史上人人都可以出专辑的年代，表示说，竟然此位明星也曾经出过专辑。那一开始就考一下大家的耳力，就听一下他们的声音之后，看是不是你听得出来这是谁的声音。因为这个人你真的常常见到，可是声音就未必哈。门背后，请第一位歌手唱出一段歌声好吗？有多远的距离，以为闻不到你气息。其实算不错的歌声，可是听不出来是谁，对不对？可是我觉得辨识度还蛮高的。真的吗？我听他唱歌我就知道他是谁。你听歌声就知道？我知道线索在哪里。因为他唱歌跟他讲话的声音一模一样。如果说他是吴佩慈，你听得出来吗？这不是吴佩慈，吴佩慈更难听。你现在不是只攻击阿雅？听呢，一巴掌就给他打下去。啊，这女生其实大家常常见到，不过她出唱片的事情，说不定大家已经遗忘了。我们欢迎她出场。Hello， 很好认吗？欢迎。算得好认吗？你唱歌算好认的，真的吗？对，跟你现在讲话是一模一样的声音哎。真的吗？啊，我想起来，我看过她演那个音乐剧。他跟蔡琴一起演过，所以他其实还是有发挥他歌唱的实力。那个戏是需要唱歌，对不对？就是边唱边演边跳，那个就不能对嘴，对不对？不行啊，那个现场还唱错话，就是要错下去，就没办法。然后你有独唱，独唱，而且很紧张，还有表演从秋千摔到地上。哦，有，他有跟我们讲，我在那一场，好幸运啊你！在他那边表演。啊！屁股着地。对，天哪！然后你有发出那种的声音吗？这样。对，因为我要边讲台词，然后边做那个动作。我觉得最紧张是在蔡姐面前唱歌，是很可怕的事。可是你的实力是可以边演边唱，不会喘气，或者是还是会喘啊，一定会喘。所以你在你的朋友群当中唱歌是会获得赞赏的吗？会耶，我觉得哎。我是说真的，我没有怀疑你啊，我眼前有透露什么吗？就有点动了一下这样子。我唱那个谁王菲的歌，大家还蛮赞赏。有需要这样子吗？因为你现在讲了，你就得唱哎。好。思念是一种很玄的东西，如影随形。不差哎。无声又无息，触摸在心。好听，可是我幻想说算了，借由他的声音来休息一下也不错，因为主持一天也蛮累的。怎么这样？借你唱歌，我不会唱，我愿意，但是我喜欢唱那种比较有点另类的那种，打错。可是你唱歌不错耶。对，很。我本来想羞辱你，可是既然就是你知道我话说不出口，真的假的？你羞辱的话可以留，因为后面有很多机会啊。对，今天灾难很多。好，欢迎丁小琴，请坐。谢谢。接下来这个人就算讲话，我们都有点吃不消吧？对，很吵，而且他好像是今天唯一一个自费出版的人哎。对，我不会想听他唱歌，真可怕。因为我觉得他就是一个要把所有的空白都填满的人，我完全无法想象他唱歌的声音。门背后那位，请你唱出一段歌声。真心无奈，多心的为了爱。你看我烦了。坐在这
傻傻的发呆，我讨厌的声音哦。伤害你应该明白。你可不可以不要？你可不可以不要？就是怪腔怪调。你不要这么这个的辨识度比丁小晴高很多，我一听就知道是谁。他就是很怕大家不知道他会讲英文的感觉啊。可是为什么讲话跟唱歌会那么像？这个很少见。而且就是哗众取宠。可是万一他就这就是他原来的声音，他没有在哗众取宠，你可以原谅他吗？就是他就不要唱歌，可是他讲话也哗众取宠，耶、yeah ！不嗨，那观众应该会体谅，就是这个人要自费，因为没有人要帮他出啊。对，好，门打开。欢迎，我的团长说呢，这两张唱片晚了十年，不过还是要给两位。强力重拍耶！来，请，这边嘛，哦好，你们团长不知道我们就是为了你们避开你们这张专辑才延后开播《康熙来了》吗？结果还是逃不过，还是逃不过。延后出道是为了什么？哎，我记得这个东西耶，哎，你们的专辑就是靠哗众取宠的歌声吗？也没有，其实我的团长唱的最好，大部分都在他唱。丁小晴，请问刚才他的歌声会让你像 S 一样的不高兴吗？就是很 A B C， 而且我也不晓得这个团哎，完全不知道。因为刚好看到我说，哎，还有两个外国人。刚刚是用日文的口腔在讲。完全不知道，为什么现在明星那么矫情啊？你刚刚在后面唱的时候，有听到小 S 在前面喃喃自语，叫你有啊，不要吵，你还是很坚定的把它唱完了耶。因为想说，如果这边断掉的话，就可能再也没有机会唱歌喽。所以你们的团是要冒充帅哥，不要一直压抑你的怒气跟来宾。你们的团是要冒充帅哥跟实力派吗？还是里面真的有？其实我们一直觉得 David 就是最左手边那一位，长得很帅。David J， 所以 David 唱歌很好听，是不是？中间的 Michael 唱的最好。哎，我不理解，这是滚石出的，对？怎么可能？就是自费，然后滚石愿意出？因为你要上架的话，你要跟着一个大公司才有那个上架。那滚石不怕砸招牌吗？滚石所以开了另外一个 brand 叫做 Fashion， 发完之后他就 Fashion 就不见了。你为什么讲话那么机车啊？自然一点的。对啊 ，Fashion， 谁不知道这是蝴蝶音的 啊？你有需要强调它吗？广播的播音室里面，虽然观众听众看不到你，你也有这些动作吗？有，会有个镜子。干嘛？看自己表示保持笑容。是你要求要加镜子的吗？不是，发现没有对镜子就好像没有对一个人说话这样子。可是你在播音室，谁在乎你有没有笑容？那因为你的声音会从你的笑容。好，你可不可以唱一个比较不冷门的歌？比较不冷门的歌啊。吻别不会唱。怎么可能？吻别。我和你吻别啊，在无人的街。哎，你看，让风痴笑我不能拒绝。我和你吻别，好痒哦。在狂乱，我坚持不往后看，坚持不看，我看了你就有心。好痒，你离我多近啊？和你吻别。毛起来！他们两个，你比较受得了谁的 ？Dennis， 真的吗？因为他太恶心了，可是他还至少有一点点音准在。好，我们等一下会研究一下他们花了多少钱出这张专辑。好 ，Dennis 请坐，谢谢。接下来就有很意外，他出过专辑，他出过，而且我也记得。我根本没办法想象他的歌声哎。我记得没错的话，他唱歌很难听。因为他的声音感觉是，你知道，已经是倒过嗓的歌手，就是你知道，好像黄小虎倒嗓还是怎么样。可是我们跟观众保证，她很漂亮，所以不要太担心，就看是可以看。哎，门背后这位，麻烦你发出一段歌声。眼睛回想，完成一条桥。可以唱出来吗？没关系，放胆，放胆，不要怕。加油，加油。你再放胆唱出来，我看看。你眼睛回想，完成一条桥。倒嗓。这是谁倒嗓的？我知道。有一种女鬼被符贴住以后唱的感觉。她自己唱歌会飞到哎。可是是大美女啊，我把门打开。
何苦啊，小姐？来来来，我很苦。你何苦做这件事情？所以你们今天把我来抓来，就是羞辱我，就是也没有，因为我们觉得很 nice， 就是那个年代谁都可以出啊。我们是要回忆当时那个黄金年代。基本上呢，我需要两杯酒了。喝酒会比较，喝酒会比较开嗓子就开，胆子就大。所以我们刚才听到那个不是真实的王静莹的声音吗？所以你在那时候出专辑的时候，录音师的反应是跟我们两个一样，会一直他说，他会唱歌，音准是对的，然后大家都很惊讶，然后呢他就一直安慰我，他没有关系，我们可以那个用录的嘛，那有些人呢是一个字一个字录的，你还不是最惨的。所以录音师应该是因为她是美女，就觉得一切放宽处理，因为对你算还不错吧，他们讲这些话，那是因为要鼓励我。你自己虽然不会唱，可是你听得出来别人会不会唱吗？我听得出来，其实我真的不太会唱。所以你刚在门背后的时候有很我很紧张。你有很反感丹尼斯的歌声吗？我觉得他们都唱得很好。那我刚刚就跟后面那个弟弟说，我说给我两杯酒，拜托。所以弟弟他的歌声在 KTV， 你在旁边听，你不会发火。对，你喝醉了。对，你就只是觉得他没有。我有一个好处，就是每次去 KTV 大家都不敢唱，可是我唱完以后大家都抢着唱了。我建立别人的自信。所以请问你在 KTV 的哪首歌曲是？我喜欢梅艳芳的歌，所以我喜欢唱《女人花》。女人花就是比较低沉一点的。女人花应该不会出问题了吧？对，因为她也没有机会破音啊。对啊，女人花你应该可以顺利唱，副歌可以唱一下吧？拜托调成那个有 echo 的。KTV 的那种声音。女人花随风轻轻摆动。啊！若是你吻过了花香浓，别问我花儿深为谁红。你在哪？你在哪唱歌的？怎么感觉那么远？在前世，我觉得是前世传的。长在我心中，真情真爱无人懂。什么？遍地的野草已占满了山坡，孤芳自赏最心痛。有韵味啦！谢谢。很像群星会时代那种穿的大礼服，然后很沧桑的在唱的感觉。对，那个歌很沧桑。我的嗓音也比较低沉啊，是，就辨识度很高。我觉得有些男生会喜欢，你不懂。你说黑道吗？真的吗？有吗？我有像之类的，是新人，然后应该是在《康熙来》开播以后，他有出专辑。有，所以他出专辑是没有那么不可信。可是我对他歌声毫无印象。我好像没有听过他唱歌哎。对。试试看吧，来，马上背后就会请你唱一段。相爱没有那么容易，每个人有他的脾气，过了爱做梦的年纪，轰轰烈烈不如平静。就是还蛮会唱的路人吧？是啊，应该算目前为止的冠军吧。就是路人，如果是唱这样的话，你会想说，哎，还不错。可是如果是歌手的话，就你也说不出什么好话来。可是这个声音难道不可以再出专辑吗？辨识度非常低，非常低，除非他长得是真的很怎么样。对，所以门打开，你应该期望是一个很怎么样的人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门打开。刚唱的是好唱歌。Hello。你好。对，其实我刚是唱比较低音的，但是我的唱片是那种很高音，很就是装可爱的。所以哪一个才是你的强项？黄小琥的歌，你说跟王静怡是强蹦吗？可以唱黄小琥的路线吗？歌词是我想要做的什么什么的，不只是朋友。如果我说你音不准，你会生气吗？会。音好准哦。你从不知道，我想做的不只是朋友。你也不准啊。哎，这也不是。不是，可是问题是你这也不是黄小琥的 style 啊。对，林雅婷，你唱一句。你啊，这歌词是。你从不知道，我想做的不只是你从不知道。你从不知道。我想做的不只是。我知道我们公司叫我唱，他就是说要唱声。你从不知道，我
想做的不只是朋友这样子。那不就变儿童台主持人？就比较高音，然后要一颗一颗的。要跳跃，有精神，对对对，少女偶像的包装，对对对，像骑士前辈。你是不想要来跟我交流？少女偶像，别碰我，少女偶像哎，十足十足是。对啊，我很知道你们那种被包装过的感受。我只记得小小鱼第一次来康熙的时候，就已经被讲说她穿的多余，比较都会为了遮掩自己的身材。对，被嫌说太瘦，那时候好像就有讲过这件事情。对对。然后我们从那次以后，每次见到他，他都还是这样子。而且我真的要减肥，减不太下来。对，可是所以黑衣服就是为了遮挡这件事情。对啊，因为我没有像就是大家身材那么辣。所以今天别的来宾都是到腰部的镜头，只有他是一只是脸部特写。大特写。那位很漂亮，不要管身体的事，他请坐吧。谢谢。最后这位是今天的极限了，我真的不敢相信这件事情。我也不懂，娱乐圈真是疯了。什么？哪一个年代有这件事？我真的。而且他出道年份也不是很久，所以表示不是最近的事。他是因为后来不是唱片市场就萎缩吗？怎么可能还找他？应该就是因为他吧。门背后这位，我们听一下你的歌声。回忆过去，痛苦的像是忘不了。唱走音好不好？他，我们先不要故意。门背后这位，你不要搞笑，你就真的认真的再来一次哈，来。努力。回忆过去，痛苦的相思忘不了。再来再来，我很乐意听。为何你而来，拨动我心跳？然后嘞，好想继续，对，因为太精彩，这么精彩，我很久没有听到这么精彩。再来再来，爱你来，再来继续，要不要再来一段？好，这样可以的。自己放屁。我先跟大家讲，其实是美女，然后是蛮多人，我记得之前宅男来看的时候，对她非常欢迎，有觉得她散发性感的魅力。人虽疯癫，可是还有一定的迷人的程度。对，不过。已经疯癫到出片实在不可思议，那就是是老板疯癫了，跟那里门打开吧。你有出过唱片？我有，我干嘛这种表情？你真的很不可思议，我自己也觉得很不可思议。你当时干嘛不拒绝？我有尝试，但他们一直给我信心说你可以，你办得到，大家会喜欢。因为你唱歌算是难听的离奇耶。哪有啊？李小晴，来给我一个，给我一个正常版的刚才那一句。正常版的。回忆过去，痛苦的相思忘不了，为何你还来拨动我心跳？爱你怎么能了？你让我们现场看一下，我真的对我要看你的表情。你干嘛？加油，加油！来，回忆过去。要加油，加油！要坚强。你要揍吗？要揍吗？要揍你！下一个依靠揍。OK。第一句是回忆，回忆过去，痛苦的相思忘不了，为何你？这一切太疯了耶！你怎么办到那么
意思，他就是把很多精华累积在一起。然后我稍微给他一个鼓励的眼神，他就还加几个哭腔。你干嘛这样对他？反正我要再听。我觉得简爱不错，简爱你先带一句，把爱最终了，剪碎了，随风吹向大海，快快，你可以的。可以啊，引擎，好，情绪压下来一杯，把爱真的剪碎了，随风吹向大海，一二三，来，把爱。剪碎了，随风吹向大海。你给我这次不诚恳的，不诚恳啊！我懂你的心情，因为他就是浑然天成，你知道吗？他没有在假装，就烂成这个样子。对，他如果演唱会，你绝对看吧。真的很好玩呢。我觉得现场群众都会有一种不可思议的感觉，没错，会有啊，太自然，他不是演的耶，干嘛？所以你去 K T V 你还会唱什么歌啊？我没有再去 K T V 啊。你不唱 K T V 的吗？不唱啊，那不是太可惜了。像大的欢乐到哪里？大没欢乐。好啦，下次约我啦。哎，我们先跟观众讲好，你出过专辑，嗯，几张？一张，难道还会有下一张？然后是几年前？大概五年前。是你个人还是？一个团体。哎，五年前很近代耶。如果 MV 像刚刚他这样子唱的话，应该很轰动吧？对啊，就是所有部落格都会转载。回忆过去，你知道他表情都很莫名其妙。回忆过去，痛苦的相思忘不。你还模仿他的声音？对，我真的不会耶。我还是好想再听《回忆过去》。不要，哎，拜托，你还有没有哪一首歌是你可以唱比较完整的？我没有，真的，我从来不去 KTV 啊，因为我没有在唱歌啊。那你总有比较喜欢听的歌手的歌吧？儿歌来，对，儿歌有什么儿歌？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。要放感情，你看他放感情唱两句。好，什么？放感情。两只老虎，嗯，你唱给他。两只老虎，这样也是。两只老虎跑得快 ，run run run。两只老虎来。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，不要怕，唱下去。然后呢？跑得快，跑得快。跑得快，跑得快。一直没有眼睛，耳朵。所以你那个团有几个人？有三个。那另外两个人都知道你的声音吗？可是我们有去试音啊，我们也不是平白无故就得来这份工作啊。你刚刚是把平跟白无故中间断开吗？哎，试音的时候他叫你唱什么啊？随便哼几句啊。然后他还用你？对，而且我们很多，我们整个公司一零都去面试了。那你是有穿衣服唱的吗？没有啦，我有穿衣服，而且唱的还。就是我们整个公司的女生都有去面试。不可能，你这个不是因为什么年龄增长就退步，对啊，你是天生就唱这么可怕、啊。我没有很可怕啊。所以应景，你可不可以就是先沉淀，不要紧张，再唱一次那个回忆过去？我不要，我不会啊。你可以的，真的啦。你有鼓励我？是真的，就是说不要让大家笑你，因为你是经过试验的人。振作。我没有在搞笑。来。回忆过去，痛苦的相思忘不了，为何你还来拨动我心跳？我不是朋友看得入神啊。行进，对对对。
我有一种印度人在用鼻子吹那个毒蛇，我很怕他咬我，可是我一直冲击，而且我是说你可以看到他正面的眼神，希望在背面看一眼，感觉很精彩，我怕惊动到他。所以我跟你讲，他要办的是一对一的演唱会，客人就是买票要给他唱，这个最有趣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你刚才有很多惊讶，对，我心里面很害怕。你的音有准了，所以我在录音室的时候是一个字一个字，然后就不停的就叫我说这句再重唱，然后再唱一个给我听，然后每一句都是一句一句这样唱。你不会是你们那个团体里面唱最好的吧？那我要帮这个团重新唱。另外两个是谁？我们认识的吗？一个是帅君。你们团名叫什么？自寻死路吗？傻妹闯天关，还有另外一个是谁？出完唱片就退人休了。是打击太大，我不知道原因，但他就消失了。所以当时这家唱片公司是特别要选全模特的。对，就是一个纯模特团体。对。那你们的歌路是什么？就是都有，从快歌、慢歌到。你有快歌。所以你的人生负荷得了载歌载舞这件事吗？所以我就是跳舞的时候就不能唱，跳舞的时候就用对嘴啊。你还会跳舞？不会跳啊，但就是走位，走位我们模特很会，所以都没有跳真正的排舞什么的，就只是轮流往前走摆几个 pose。对对对对。那这已经消耗了。五年前是周杰伦出的时候吧。五月人，可是那时候音乐圈并没有很昏庸啊，就是大家都还是蛮专业的。那个时候在前一年有一个团叫五分之一，吴佩珊那个团，然后有感觉，所以那个时候就，然后林志玲也起来，刚好这个时候 model 风就吹上来。哦，对对对，想起来了，如此。哎，我觉得你分析事情比唱歌好很多。分析事情我都觉得还蛮可以接受的，对对对，有道理在。所以模特那时候刚好为社会所瞩目，所以去模特里面找一个团是正常的。可是 Dennis， 你有听过他们的团吗？有啊，叫 Jam J A M。康熙来可以帮他们团恢复，哎，不要了，我们下次就恢复。我觉得可看性好高哦，哪有？我们要看你们唱，然后要看你们走位的舞步。我要啊，我很期待。我真的很想看呢，因为我们有另外一个团员消失啊，叫他出来啊，叫他出来，帮你找到他，把他寻回来。他如果现在身材变形，不是更棒？不要的，真的，你看我们只要不做模特，就很容易一切都变走样。所以你现在手上有很多变形的模特的名单，塞给你是不是？给我们制作人好不好？而且变形也不应该用这个手势啊，用你会的，给我一点。好了，放他去做了，我看他再站不住。好，来，陈汉典，我们要把他们出过的专辑呢拿到那边去哈。你一定很惊讶，就是我们今天不但有他们的专辑封面，而且有他们当年的 MV。哦，好想看 Jam 哦。好，我们呢一个一个来看，我们先看第一位他的 MV 长什么样子。唱歌的表情，你看到他还这样，他还瞪观众，你有没有看到？想装狠，好丢脸哦！哎，当时那个曲风是你自己要的，而且还保时捷。保时捷，飙得快，好丢脸哦！当时追求是什么？他们帮你设定这个曲风，其实是你知道泰国有一个很有名叫Tata Young。是他的当时很红的一首歌，所以你是配合泰文。你现在看到这些有没有很想死？很想死啊！我跟你讲，最想死的时候是有一次我们去唱歌，然后呢那天那个场合有很多还不错的对象，然后我进那个场子还有那个谁许维恩，他现场就在
出乎意料之外点了我这首歌，心机好重哦，是不是？他故意要陷害你的，是不是？而且当时在唱，我就觉得这怎么那么熟这个音乐？你知道所有的吗？所有的男生女生全部在看那个 monitor， 然后全部我整个是傻眼，我的酒都醒来了，酒都醒了。最终有多高、啊？而且他不止点一首，他连点三首。我觉得陈汉典好像看不出来丢不丢脸这件事。将来回头看现在康熙里面你的造型，你也会被人家这样讲。没有，那是一个过程。对啊。下一位的 MV 长什么样子？对，你们有拍 MV 吗？有啊，也是自费。不是，那个时候我们的朋友就是那个苹果嘛，那苹果另外赞助了一个东西，就是那个当年的樱桃。然后当年樱桃的代言人是梁咏琪，我记得。对，然后他去了西雅图拍 MV， 然后那年他发一个精选集，所以只有两个新歌，那可是有三首歌的预算啊。对，是第三首我们就把它吃下来，我们就飞去西雅图拍了。然后我们的你们占用人家的配额，对，等于你用梁咏琪的钱呢。梁咏琪他走的那一天，我们就住进了他那个 VIP 的那个拖车里面。所以梁咏琪知道这件事吗？不知道吧？哪有人做这种事啊？然后那个时候拍 MV 那个整个大队啊，就是旷胜导演，所以你们也算梁咏琪的打歌服吗？这张专辑从头到尾花了你们三个人多少钱？OK， 我的部分大约100多一点，就是我的部分，我出的钱。那时候你当深夜 DJ 的薪水是多少？哇，一个月是13000。哇，怎么可能存到100万？还下午要去教一下英文当家教，英文家教可能赚的比13000多，然后可以差不多冲到个30000左右。你今天应该多学了很多丹尼斯的口音。有啊，我一直在听啊。你每个月赚多少钱？啊，大概30000。是金家教，你真的没办法发唱片啊。你已经比我还像我了。生产了多少份？20000张，我们压了20000张。然后卖出去多少张？我们压了5000片，变成公关片，就是看人就送。就是先发公关片。你是竞选吗？你送谁啊？请问一下。对，哎，我自己暗扛了差不多700多张，就是我见人就送。看一下 MV 了哈。Yeah。我真的相信爱的存在 ，Cause I know, I know, yes I do, I feel the spirit of love.就让我证明爱的存在 Cause I know I know Yes I do 丹尼斯，你这100多万有点冤呢，你根本没有被听到声音，也没有看到你在干嘛。而且我跟你讲，如果强力重拍没有你的话可能会红哎。因为那个混血很抢眼啊，而且唱得很好哎。你干嘛继续在那边这样说谎呢？我们从小就是朋友了啦，高中的时候就是朋友，后来就不是了嘛。哎，其实你知道吗？在团体一定会吵架，然后很容易就会吵架。他们有叫你声音小一点吗？不要那么。所以才让苹果把他嘴巴塞住了。接下来这个应该没什么问题，因为王静这么漂亮 ，MV 一定很漂亮啊。好，我们播放王静的。小心的呵护之中，慢慢的成熟，时时刻刻想着我，宠爱我不需要理由，看着我，告诉我，一生和我厮守。跟现在漂亮是不一样的，对，现在是成熟，没那时候好，所以我那时候。才会有这个机会。可是我发现你有规定，导演只可以拍你右侧脸，是不是？也没有。你每个镜头都是右侧脸，很美。可是质感就是很像半唱带，是有点像那个。哎，这1995年的 OK， 那个时候很多歌真的都是就被剪去做半唱带的那个。是杨林那个时候吗？
没有，那更晚对不对？你是更晚，我比较晚一点。你同期，可是我那时候还有卡带，你看还有卡带耶。卡带。他们那个时候就是想说要我比较有亲和力，因为做模特兒拍戏都很有距离，他们就想要我像邻家女孩很有亲和力。现在点了也不丢脸哎，为什么？就至少漂亮的，不像丁小琴那个不知道是什么鬼东西。好，那个。小小鱼应该也不丢脸，他不丢脸，还很自在嘛。他那时候很真的，一直看一下啦，我迫不及待要看 Jim 了。好，我们看小小鱼。很多的样子，我不知道你是团体，你不是说个人专辑吗？沒有沒有，那他们俩是团体，然后但是他是我师姐，所以帮我一起拍 music video。Oh, okay. 可是他们两个是谁啊？他们是 Sweetie。你说演员吗？对对对，但那里有演员巧巧，那时候他们17岁，他们小我2岁。比你小，刘品言比你小。对啊，我现在23岁。你有看过她现在的样子吗？她现在是性感的巴黎女士哎。我知道啊，知道啊，知道啊。我刚才没有看到他哎，嗯，要不要再看一下？而且刘品言怎么会比他小2岁？你看起来好小哎，演员乔乔都比我小2岁，对啊，好惊人哦这件事。现在为什么？你喜欢拿就是，你当时走的路线是什么？这是第一张专辑，就是苏慧伦，哎，真的是没有看到身体耶，他最多就卡到这儿，不然就是这样子，可能要把手臂卡掉。这边有，这边有看到身体。好可爱。可是你有没有觉得他也跟现在很红的那个瑶瑶其实？对，有点很接近，不是吗？因为销量，第一张还 OK， 因为有搭配偶像剧《新苹果乐园》。王静怡卖了多少张？20000，就是。那这样讲起来，殷勤难道是2000张吗？总共10万张。10万？你到底知不知道自己的销量？我不知道，因为我们都没有问啊。是不敢问是不是？你真的有出片吗？还是你幻想？有啦。你刚才上节目前有没有在吃安眠药？没有，他一劝我以后就戒掉。没有啦，看清楚了吗？走到沙滩，我吃着姜，有点烫刚好，让我享受不被捆绑，拒绝思考，迈开大步，卷起了裤。其实现在干嘛？我也不知道啊。你没有任何，你就是一直在摆 pose 哎。对啊。你甚至没有对嘴哎。我对不到是不是？你就一直在旁边这样蠕动。对，他就只是揉而已啊。而且蠕动的也不和谐。因为就是那一场就是在那边胡闹就好啊。导演就说胡闹就好啦。是有那一场上赞助吗？我觉得那个比我的像伴唱带好吗？对，那个感觉。而且你的伴唱带我还懂，就是一个漂亮女生。我看得到你的脸，我看不到殷琦的脸。对，就你们三个在干嘛？就是一个很欢乐的气氛。可是歌没有像你刚刚唱那么可怕，就是。因为我们有录音室有调过，有修过音，有修过音，是不是？所以现在你也试着去点过 Jane 的。没有。所以你会跟钱帅君一起忆当年吗？说啊，我们当时组那个团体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我们从来不太提一些伤心往事，除非喝点酒之后。还有安眠药害的时候。没有被害。所以有赚到钱吗？你个人？没有哎，没有。所以这是梦一场，是梦一场吗？这个。所以你们五个人有从唱片赚到钱的是谁？我有一点。你有赚到一点？殷小琴有赚到吧？有，那时候我们还是拿美金，就是接活动是用美金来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不知道哎，那时候都是用美金来算。哇，真的好。然后就拿现金，对不对？拿美金，然后你再去换成台币。超好。其实那个时候都是用美金。你是在美军驻台？不是在台湾。你是不是看那个王雪娥投给你的？其实就香港厂、内地厂都是用美金来接。可是你们现在都打消了再出专辑的念头吧？对，希望不要是
那样子风格。请问 Jane 的唱片封面在哪？就三个。就三个头痛吗？三个美女在晒太阳。哎，我觉得你不用觉得丢脸，因为根本从头到尾都没有人看出来是你。真的也MV 也看不出来是你，唱片很少。就是整个都看不出来你们三个人呐、啊，真的、哦。你看这摄影师，他就拍你们下巴呀、啊。对啊，而且是他叫你们摆这个 pose 的吧？对啊，因为他跟钱帅君感觉很好控制，你们觉得？是啊，我是很好控制啊。所以当时也没有叫你们说穿很少来迷惑群众。有啊，我们都一直穿很少啊，你看我们的 MV 就知道、啊。如果当时你跟钱帅君被鼓励之下，他说 OK 把那个 bra 脱掉，然后用手遮住胸部，你们会 OK 吧？我不知道，如果他用很鼓励的眼神看着你，说他会拍出非常欧美的效果。OK， 别瞎演吧。现在来，真的是你这样遮，你知道像 Demi Moore 那种。我们下次一整集，我表演，就你下什么指令，我就看着，整集都会照我的意思。我看他会脱的，他跟钱帅，他很神秘，我跟你讲，他有某一种动物的个性。那英奇还想出吗？没有啊。不要。一直都没有想，那你一首歌走天下哎，我觉得只出了，你开演唱会了。我那时候也没有想要出啊，就是我们整个公司都去试了镜。我看你演唱会我包场，我真的。而且你要开个唱哦，你不要跟另外两个女生一起。真的。丁小晴不会想出了。我会耶。还想出吗？嗯。我不，但是可能不会再以舞曲的方式。所以你真正想要走的是什么路线？摇滚吧，没有尝试过摇滚的感觉。个性的。嗯，个性的。那王静莹还想出吗？我就自己朋友在家里唱唱就好了，喝喝酒闹一闹，我觉得这样就好了。嗯，谢谢。我也觉得是。不要这样，是。好，祝福你。是我们要给你道谢。谢谢。